Hello，大家早上好。昨天晚上睡得可舒服了，昨天忘了给你们看一下整个院子啊。昨天因为太黑了，整个院子也看不清楚。正好，我现在起来了，给你们看看美国人的院子。这边过来就是他们的一个停车房啊。这边有一个门可以把车开进来，然后放在这儿停车。我们美剧里看到他们这个地方都应该要装一个什么篮球架什么的，是吧？哎呦，美国人挺喜欢种花的。这边，哇，有块草地啊！哦，这里有块草地，哦，挺欧式的，是吧？这儿放那么一个小桌椅，这跟泰国就很像了已经。啊，这边还有一套沙发可以通客厅的，这套沙发他们也盖在这个地方，我们也不坐，也不去把这个拿开了。风铃啊，哎呦，我以为是柳树呢，不是，这是个啥树啊？诶，小铃铛，嘿嘿，还会响。后面是啥？这儿还能走过来，这边是啥？我们也种着花，这个小院子打理的还不错哦，是个工具房，这里2个工具房。哦，树上又种着这种是什么？我那天说是柠檬，后来有人跟我说这个东西叫什么果来着，我忘了。我也觉得这不是柠檬，哎，五谷不分啊，真的。这是个蕨类植物，基本上就这个样子吧。一套房子，一个院子。像这个的话，昨天有朋友在问我说是租下来多少钱？我租 Airbnb 像这样的话，没有办法去算单天的，因为它每一个就是入住，每一次入住它都会问你收什么清洁费呀，还有那个什么管理费呀，还有啥，反正乱七八糟一堆费用吧。所以你住1天它也要加，你住1个礼拜它也要加这些费用，所以我们只能算个总价。我3天的总价大概是5000多人民币吧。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价格。如果你说像这个，它有3个房间嘛，3个房间的话，你如果说是有3对情侣来啊，那平摊一下就没多少钱了。你如果说是像我们这样一家住的话，确实是觉得有点贵的。另外呢，昨天我们去那个超市里不是买了一堆东西嘛，咖啡好呀，给我来杯咖啡吧。他这里有咖啡机的。哦，太好了，有胶囊咖啡。昨天我们买了一堆东西，去的那个叫什么99亚洲超市，像那个亚洲超市，我之前也视频里拍过，然后有很多的朋友跟我说，就是说是晚上治安不太好，说是洛杉矶，然后99华人那个超市，说前段时间报纸上登，就在那个门口有个黑人抢了一个华人的手表。说是抢了一块什么劳力士的手表，还有朋友说去买个菜你带啥劳力士呢，是吧？这是，抢劫哪儿都有，反正也不能算是一个平常的一个事情吧，反正也算是个偶发事情，都能上报纸，你说对吧？不是天天在发生的这种事情。还有呢，就是出门在外的话呢，尽量就不要去那些好像鱼龙混杂的地方。你像日常生活当中，你说真的，我去逛个超市也被抢了，那也自己活该。你说那怎么办，是吧？这个东西你没法避免的呀，超市我总得去逛呀，对不对？另外我还听说他们造成这个就是说抢劫啊什么这一类事情发生的比较多呢，跟他们最近出台了个法律也有关系，说是$1000以下的不量刑。我勒个去，这个就太可怕了，对吧？对呀，这不就叫鼓励人家去抢东西嘛，对吧？但是我觉得这个很不合理啊，这个我觉得真的很不合理。这不知道万恶的资本主义是吧？行了，我们吃早饭。昨天丹丹做的那个油豆腐烧肉是吧？我每次都是喜欢吃这种冷的油豆腐烧肉，早上去过泡饭。泡饭做好了吗？它做出来怎么是个干饭？早上我来点的呀。我是说泡饭是煮不出来的这个锅子。那怎么办？那就加点热水就变泡饭。那我重新，你要吃泡饭，我再给你煮一个。那不用了，不用了，你就这个我就直接加点热水就是泡饭了。美国人的家里都会有一个咖啡机，是吧？咖啡就是他们很日常的一个东西，酒店里啊哪里啊都会有。完成了吗？好。
今天有一个在洛杉矶的朋友约着我一块儿去逛逛，到他们家去做做客。现在我们就出门，他说他上午还要上课，要上到11点。我们现在出去，他说12点我们到他家去，给我发了个定位。这次我们住的这个 Airbnb 在的这个区是长滩和尔湾之间吧。因为今天晚上我还要去一个华人的朋友家里去，是我们杭州老乡，他就住在尔湾，所以我们这次把房子就租在这个旁边，这样近一点。就是这套房子，这就美国的一个社区啊，他们平常就是住这样的房子，你看都没有围栏的，是吧？家门口一块草地，要进去谁都能上去。但是你轻易的闯人家，人家可以随时的把你干掉。好，我们准备出发了。最近马上就要万圣节了，你看人家这些家里门口都挂着一些幽灵啊什么的，那边还挂着南瓜灯，就是这样，他们特别重视这个节日好像。我们先去洗个衣服，没有想到今天租的这个房子它居然没有洗衣机所以我们要去找一个公共的洗衣房，去把这几天的衣服去洗一洗。我们到了这边，有个专门的洗衣房，它在711什么的附近，就在这个地方。这是个什么车啊？是浇水车啊！我们就到这里来洗一下。行，东西拎进去。第一次尝试美国的洗衣房，怎么用不知道，怎么弄？我估计又是刷信用卡，可以吧？可以刷信用卡吧？3.5美金洗一次，刷信用卡就可以。然后这边是4.5美金，就东西多嘛，是吧？我们东西多呀。好，还有更少的话只要2美金。洗衣粉也是我们自带的，就这样的球，我们就扔一颗进去就好了，对吧？这个叫凝珠，我们选4.5美金的，选4.5美金的就行了。好，信用卡这里刷一下啊。好，我就这个地方刷了一下，它就开始了。我也不知道要洗多久能洗完。好，开始有水了啊，开始洗了。然后这个大概它转完了，估计就算洗完了，是吧？现在是在清洗当中嘛。这里等它全部清洗完毕以后，就可以到这边来烘干。然后你如果要买洗衣粉买什么的，这边反正都有卖的。这边啥都有卖的。哎呀，在美国这个地方你就是没有信用卡是真的没法过日子。它什么东西都要用信用卡。这个地方你想用现金还用不了，是吧？所以在这边我是来的时候不是兜里有30美金嘛，然后到了这里以后，一共就在取款机里取了300美金，那也就是330美金。因为我办电话卡的时候，那个商店它只能收现金，如果刷信用卡的话，他说要收什么费，所以的话我们就取了300美金，到现在为止还没用完，基本上一路都是刷卡的。洗衣服的旁边就是一个 7-Eleven， 我们到 7-Eleven 里面来买瓶水。哎呀，这边 7-Eleven 很多人都说这是个日本牌子，其实不是，它最早是美国的牌子。它就是因为开店时间比较长，早上7点开到晚上11点，所以叫 7-Eleven。买大瓶的吧，后来是被日本的公司给收购了所以变成24小时了。好了，买瓶水，买根香蕉，再买一根牛牛爱吃的那个叫什么肠。这里好像刷中国卡刷不了。多少钱啊？6.5毛7。买完了，来水我来拎吧，我扔在车上去好了，就放在后备箱里吧。要来点什么？要不要来点冰水？他的壶带了吗？
他就喜欢那个壶，每天就那么抱着。那我看到了呢，这里在做万宝路广告呢，9块5毛4。有朋友在问我美国烟多少一包是吧？万宝路9块5毛4。哎呀，我们衣服放在那儿洗，然后下来看一看，他们这个旁边正好就是一个公园，小朋友也正好在这儿玩那个荡秋千呢。这就是这个社区里的一个公园了，应该是，对吧？就跟我们那边一样，你几个社区中间它就会有个大公园，滑滑梯啊什么的，草坪。丹丹就已经坐在秋千上了，已经。你帮妈妈推啊？给她推高一点。那旁边的还要好呢，可以躺着玩的呢，是吧？这小孩都躺在上面玩。我帮你推吧，牛牛。轮到牛牛了是吧？牛牛推了。那个人也草坪上一躺，就在那儿玩手机呢。牛牛自己会晃的。丹丹，你来踩一下这个。我以为是石头呢，软的，是吧？它这个是软的。这个道是给他们玩滑板的，肉就能下来。也许残疾人上去的吧，残疾人道吧，也没有残疾人标啊。我估计玩滑板的。小朋友都在这儿玩，也没看到大人嘛。这帮小孩，大人就坐在那儿啊，都在那儿坐着。哟，攀岩了。那牛牛，你爬爬看，爬得上去吧？是很幼稚呢，是吧？衣服洗得差不多了，走了，拿衣服去喽。哎呀，回来已经洗好了，然后他们这里会有这么一个车给你，你可以把东西全部都弄出来，然后就到旁边去甩干。来，我来帮你拿。Yes, move. 来拍个照片。OK. 都。Yeah. 他说喜欢丹丹的这个 T 恤，上面都有个月亮。这边就是烘干机了，然后烘干机的话，这边它会显示有个箭头啊，一上一下，那个是下面的，不要刷错了啊，我们刷这个就好了。中可以的。中可以的。好，开始烘了，这里按一下 Start， 它就开始烘了。洗完了，烘干完了，然后这个地方它专门有一个台子给你们折衣服的，折完以后你们就可以带走了。全部搞定，衣服都洗完了，后面一大堆，好，放到车里，我们就出发。